个小惊喜要送给你。哎，帮你外婆，完美。我的小外孙完美，他说我跳的，我真的看到，谢谢，这么多年支持我的一些好朋友都在现场，真的很开心。今天有你们的支持，巨星舞台才能走到15年。虽然有经历过一些风雨，但是一直一种刚才陈姐姐说的一种爱和一种信念，让我坚持到现在，我真的很开心。今天看到这么多的朋友啊，这里的天气也比较冷，还有年大哥，哇，开车开2个小时到这儿，我真的很感动，真的。今天呢，我再多的话还是一句感谢，有你们的支持，我们巨星舞台一定到15到20年，甚至到80岁我还在的时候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来支持，一定，因为看到这些娃娃们在演出，真的小的2岁，大的80几岁，我看到他们在舞台上的快乐。刚才朋友他自己说的，就是一份爱，我就要让我坚持到现在，所以多大的困难都不是事儿。谢谢你们，3、2、1，巨星舞台生日快乐！我是唱作人毛若琼，我是中国好声音学员歌手哈尼小王子李维珍，我是常思思，我是音乐剧制作人李顿，我是歌手金石，在这里热烈祝贺温哥华巨星舞台艺术学院，温哥华巨星舞台艺术学院，温哥华巨星舞台艺术学院15周年庆典活动，成立15周年庆典活动，成立15周年庆典活动圆满成功，圆满成功，圆满成功，培养出更多更好的音乐艺术人才，梦想的摇篮，艺术的摇篮，等着你一起在这片天空绽放。艺术学院15周年庆在温哥华隆重举办。巨星舞台艺术学院是集启蒙与艺术教育于一体的综合性培训机构。学院创始人徐旭红在庆典现场为观众献上了惊喜舞蹈表演，感谢各界人士对学院的支持。我们也希望巨星舞台能够在大家的一致支持下呢，我们会越办越好，也希望未来的5年、10年、15年，我们再相聚。加拿大3级政府政要以及社会各界精英数百人出席了庆典晚宴，表示祝贺。